来继续强修，就叫看字版啊。李恶口什么意思呢？咱这人嘴若安尼无足歹安尼讲诶未生人未甲咱讲诶安尼安尼斗争就是啥？就是爱乱语。爱乱语代表啥呢？代表像观世音菩萨伊柔心地软，爱众生共款。所以观世音菩萨就无简单的，每一句话拢是众生得到法益，所以这叫做爱乱语。继续，离机语，离机语什么意思呢？就是直啦，直啦直直语来看明完。咱这人讲话为了讲话有直，佢讲较上是叫做气直。为了讲话无直，讲话无直，就表示人无气质。所以一个人生水生歹当然啦生愈水佮有气质，那当然是更加殊胜按这人是安怎即世的人会生得较水呢？是顶世的人像观世音菩萨共款，拢真柔软别甲人安尼讲话安尼冤家斗争，性地柔软，敢若观世音菩萨共款，真慈悲即世的人呢，伊就较水。安怎讲万法由心所生讲万法对心所生，过来呢，上由心转出来咱这人心肝真欢喜呢，心地非常喜欢欢喜心，拢对人真慈悲，对人真好。那世俗话底讲对人有爱心，拢是对内心出来，毋是目的的。安怎自然而然，伊个心会引导伊上好看，好看佮有人缘，有是好看无人缘安尼咱若观世音菩萨慈悲柔软的心呢好看佮有人缘知影来继续佮看字版所以呢，这个一个当中讲话呢未弯弯翘翘啦未弯弯翘翘啦柔软的当中会用智慧去讲哄爱听的话，叫直直语。过来看看顶管，所以不蒙语呢，看一遍，对啥？对语数业对李蒙语、李良舌、李恶口、李机语，都这好处，这就是语数业。来继续，你看字版继续来看过来不饮酒不饮酒呢，叫做离贪欲。离贪欲对什么呢？就是不净观不净观离贪欲，这欲咱若无贪，这不净观咱就远离过来呢，离嗔恚对慈悲观，过来呢，离邪见对因缘观，这叫做离三业。所以咱咧讲五戒，曾经有人问过妙缘，你讲法师这好迄个戒遐尼多要怎修呢？我来讲，一切戒拢是对五戒所演变来，出家人的戒律，比丘尼所有遵守的戒律，那不离五戒。恁在家去受五戒，这个基础若拍起来，你要去受菩萨戒，那就容易啦。这个五戒基础拍不好，你要受菩萨戒，那就困难啦。五戒若修无坚定，比如讲你五戒修无好，你受几遍菩萨戒都易的。曾经有一个在家居士，安尼问我，讲明法师大和尚我安尼菩萨戒去修6遍啦，手伸老师看真正在看，点迄个戒疤点甲足侪点的，敢若稀烂呢。
啊，但是吼，你看伊面哦，啊啦，足忧愁诶，两眉深锁，迄目眉啊，锁条条，迄个面哦未开啊，得规球啊，讲啦，讲啊，迄个做七孔啊，捏到一孔，其实注意听，咱这个人哦，面拄有几孔呢？一孔、两孔、三孔、四孔、五孔。哦，讲一孔、两孔、三孔、四孔、五孔，毋对，耳孔两边叫做七孔。啊，咱全身有几孔呢？咱全身都9孔啊。那么其他两孔无需要讲，刚才讲，咱讲哦，目睭、鼻、喙耳啊，7孔。迄有的人哦，修行哦，是修到面足清幽的。人家一看呐、就非常欢喜心。有诶吼，哪修迄个面安尼哩哩粒粒，吼，迄耳安尼哪修安尼哪面啊，面头哪夹，那不好啊，那不好。迄表示什么呢？就是你修菩萨戒，你五戒基础拍不好，所以你五戒基础若拍不好，就是咱今日所谓水看搁看字版，叫做。五戒就看落来，十善业，对，五戒十善，所以五戒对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这个五戒讲起来就是十善，就是这7、2、3、4、5、6、7、8、9、10，就是你杀生的放生啊，你偷盗就是布施。你邪淫就是反省，你妄语就是诚实语，你两舌就是好情语，你恶口就是爱乱语，你绮语就是质地语，你贪欲就是不净观啊，你嗔恚就是自卑观，你邪见就是因缘观，安尼加起来叫做五戒。顶观者看者啊，叫做五戒。过来看这哦，如何讲？十善业，来再看妙文。所以五戒十善，咱五戒基础若泡好，你就不会下地狱。你知吼？五戒你若基础泡好，你就未入地狱。然后呢，你若下不就往天道。所以别是去天顶遐做天人，要看字版，看字版一定爱修五戒。这个五戒若修对。修十善，所以修十善业人来看妙文，你往生啊，就往天道去呀、往天道去呀、有人跟他们有人在问了啊，妙文吼，大法师安尼哦，比如大和尚安尼，阿弥陀佛唔到那爱修十善业呢？我讲唔是。你要阿弥陀佛，你敢修心正业，有哪未够？啊，修五戒十善，唔是作殊胜的啊！啊，但未去阿弥陀佛，我讲过啊，修五戒十善就是去天道。你要阿弥陀佛，喺你心中有阿弥陀佛啊！你心中愿记想叫做世界，去阿弥陀佛，安尼。历代往生西方叫做世界，或者十善业、十善业就往生天道安尼尔。天道是未歹啦，但你知影啊？天道是还不较劲的，天道还个无究竟。为什么？享受完业个对落来，所以咱上好五戒十善意思话。你心中爱正啥？八识当中爱有正，你去使用叫做世界阿弥陀佛的正知，就去啊到究竟，但未个对落来啊。天讲伊就爱个落来，何况讲一般的人爱去做天人呢？啊，了解啦吼。啊，所以阿弥陀佛最好你修五戒十善。因为使用叫做世界有9品莲花嘛，
下品下生，下品中生，下品上生，中品下生，中品中生，中品上生，上品下生，上品中生，上品上生，一步一步直直爬起来。你伫咱个人道的时阵，你有修五戒、修持间当中，去想这个世界啊，就一直见到阿弥陀佛啦。你了解啦当然，咱烦恼有哪带业往生，平时心地无好，嘴真歹，但是突然间，安怎伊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啊！要下步进前，伊就安尼马上顿悟，安尼念10句的阿弥陀佛，传去啊，叫做下品下生。所以下品下生是带入往生的人安尼，了解啦